曾被视为害虫的大青虫现在竟成为美味佳肴，而且每只售价高达400元。还有哪些令人惊奇的虫子佳肴呢？蝉幼体俗称蝉猴，是蝉生命周期中最为美味的阶段，深受各类小型食肉动物及鸟类的青睐，人类也对其情有独钟。这种美味令人一旦尝过便难以忘怀，迫使人们转向养殖以应对不断增长的食用需求。研究揭示，蝉幼体含有的蛋白质量堪比鸡蛋的6倍，超过牛羊肉的3至4倍，同时保持着低脂肪的优点，成为稀有的高蛋白低脂肪食材。更难能可贵的是，它富含人体所需的各类必需氨基酸，可谓是食用昆虫界的珍品。这个广受欢迎的万能美味几乎适合任何烹饪方式。在泰国，人们偏爱将其油炸至金黄酥脆，而在墨西哥，蚂蚱常与辣椒和酸青柠一同食用，别具一格。美国食客们更是将其创意的用作披萨的配料，配以酸橙和大蒜烤制的蚂蚱。这样的披萨一经推出便销售一空，迅速跻身网络红人的美食榜首。想必有人认为，除了野外生存专家贝尔之外，其他的外国人对于食用昆虫会避之不及，这种看法未免太过片面。英国最近就开设了一家专门的昆虫美食餐厅，推出了大胆创新的虫子汉堡，其肉饼由黄粉虫、蟋蟀和蚱蜢混合制成，还附加了玉米片和一抹充满创意的蚂蚁蒜蓉蛋黄酱。这道菜的味道获得了广泛好评，尤其是蚂蚁部分竟带有意想不到的柑橘香气。全球大约有20亿人把昆虫纳入饮食，有人甚至声称没有尝试过昆虫料理的人生是不圆满的。关注老牛，我们下期见。